大家好，我是小慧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，也非常感谢您百忙之中收看我的视频。最近的天气寒冷，气温变化比较大，导致很多人都感冒咳嗽。我和家人也加入了感冒咳嗽的大军。感冒是好了，但是咳嗽却没有好转。孩子的爷爷是一位老中医，他在电话里给我们提供了这个食疗方，照着喝了2-3天后，我们的咳嗽基本都好了。我们也把这个方子分享给身边的很多朋友，大家使用后都觉得有非常好的效果。今天我就把这个食疗方分享给需要的朋友。首先我们来准备一些罗汉果。罗汉果别名拉汉果、假苦瓜、金不换，这属于药食疗用的材料之一，被人们誉为是神仙果。很多人应该都知道，罗汉果是非常的甜，有些人就担心罗汉果含糖量这么高，吃了会不会发胖啊？其实这种担心是多余的，吃罗汉果完全不会导致肥胖，因为罗汉果中所含有的糖与果糖蔗糖不同。罗汉果制甜主要成分是罗汉果苷，是一种低聚糖，属于三铁苷类，其甜度为蔗糖的300倍，且热量很低，这类糖不会转化成葡萄糖，也基本不需要人体的胰岛素来分解，还可以降血糖。因此罗汉果是糖尿病人或者是高血糖人群较为理想的代用糖。那么我们现在来说说罗汉果泡水喝它会有一些什么的好处。一、清肺止咳。罗汉果有清热润肺、利咽开阴的作用，有肺热肺燥咳嗽者、慢性咽炎患者、总是干咳的人群也是可以考虑直接的用它来泡水喝的。二、润肠通便。罗汉果甘润，可以生津润肠通便，治疗肠燥便秘可以配蜂蜜来泡饮。三、辅助控糖。中医认为糖尿病是燥热伤津导致的消渴病，罗汉果不能作为主要的治疗药物，但是可以作为辅助治疗，而且作用颇大。四、可以预防感冒。罗汉果是有预防感冒的作用的，特别是新鲜的罗汉果不仅是治疗肺炎的特效药，而且对于流感有很好的治疗和预防的作用。我们每天只要用新鲜的罗汉果和姜煮开水作为饮料，不仅味道好，而且还能够很好的预防感冒。如果我们在感冒初期能够更好的控制和达到治愈的效果。其外它还含有蛋白质苷成分，可以清除体内的垃圾，减缓皮肤的老化，有镇静肝脏、润肺养颜的作用。罗汉果的用量就是我们可以用1/4到半个就可以了。掰下我们需要的分量后，我们再用清水把它的外壳清洗干净。清洗干净后，我们控水捞出，先把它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再来准备一些陈皮。说起陈皮，可能大家都不陌生，中医常说1两陈皮1两金，陈皮泡水抵万金的说法。在日常生活中，人们经常用陈皮来泡茶、煲汤。陈皮也就是我们的橘子皮，但并不是所有的都叫陈皮。我们把不满3年的叫橘皮，把5年以上的叫做陈皮。年份越高，它的药效就会越好。那么陈皮泡水到底有些什么神奇的功效呢？第一个就是化痰。如果你老是咳嗽、痰多，感觉痰怎么也吐不完，并且吐出的痰大多以白痰为主，并且痰量很多，比较清晰，这个时候你就可以用陈皮来泡水。因为陈皮的药性温和，入脾、肺两经，可以化掉脾胃、肺里面的寒痰。第二个呢，就是健脾燥湿。如果你总是感觉四肢困重、胃口不好，还总是拉肚子，这是因为脾虚生湿，体内的湿气太重而导致的。这个时候我们也可以用陈皮来泡水喝，它具有健脾燥湿的功效，可以化除我们体内的湿气。第三个就是理气除胀。如果你每次吃完饭之后就感觉胃里胀胀的，这是因为胃的降气功能失常，我们吃进去的食物消化之后不能向下输布，而是全堵在胃里了，就会产生胃胀、腹胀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加入陈皮理气了，可以把胃里面的气给理顺了，胃胀、腹胀也就自然会消失了。
第4个就是健脾消食。如果你总是不想吃饭，看见什么都没有胃口，这个时候你也是可以在平常吃的食物里面加一些陈皮，因为陈皮它闻起来呢会有一股淡淡的清香，香是可以醒脾的，可以把湿气困住的脾给叫醒了，脾的运化得到了改善，胃口自然就会好起来了。第5个，它就是有安心宁神的作用。如果你总是感觉心烦意乱的话，做什么事情都静不下来，这时候我们也可以用陈皮来泡水喝，因为陈皮闻起来的味道清香，会让你感觉神清气爽，可以起到一个宁心安神的作用。我们把需要的陈皮清洗干净后，然后我们再用剪刀把它剪细一点，剪好后我们也把它放一旁备用。接着我们再来准备3克的甘草。甘草是一种十分常见的中药，有着很好的药用价值，它的功效作用有很多，补脾益气，缓急止痛，祛痰止咳，清热解毒，以及调和某些药物的劣性。因此甘草也成为了使用频率最高的中药材之一。除了入药，也有人用甘草来泡水喝，达到养生的功效，但是不建议长期大量的服用甘草，长期大量的使用会对身体带来一些不利的影响。我们把甘草清洗干净，然后控水捞出。接着我们把处理好的食材全部倒入养生壶中，加入600到800毫升左右的纯净水，按上花茶键煮上20分钟左右的时间。罗汉果宣肺清热，化痰止咳，但它的药性偏寒性。陈皮健脾燥湿，理气化痰，它的药性是偏温的。甘草它药性平和，能够补脾益气，祛痰止咳，而且能够调和诸药。这3者搭配在一起，就可以起到宣肺止咳、化痰、护咽健脾利湿的功效。容易上火、喉咙发炎、咳嗽或者长期吸烟的人士，平日里可以多喝一点罗汉果茶，还有利咽清咽利喉。罗汉果、陈皮、甘草水中也含有大量的膳食纤维以及维生素等多种的营养物质，其中的膳食纤维还能够促进人体肠道的蠕动，可以有效的起到润肠通便的作用。20分钟后，煮好的罗汉果茶就可以直接的倒入杯中饮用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所分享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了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朋友们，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内容对您有所帮助的话，就请您给我点个赞吧。您的每个留言和点赞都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，也非常欢迎您到评论区分享您的生活经验。非常感谢您的支持和鼓励，我们下期见。